都阵容 B 很乖耶，而且我忘了换卡，应该还好，我们等一下只有两小时，今天算只有半天了。那你看一下，有在录吗？有啊有啊。啊，反正第一天，而且自己都觉得好像蛮烂的，没录到也就算了。可以做那个吗？谢谢，谢谢。这里有喝水。对啊，这个缆车站，那个回去的呢？要下的吗？喂，哎，坤哥，你又去了，去了，去了，去了。你的裤子没拉好，拉一下，太高了，拉一下。我公婆刚被我抓了一下，因为我在抢帽子，有镜头位置不好吗？应该没有吧。
能他调的时候没有把它弄好，因为他那时候帮我调紧。这样不会掉吗？不会啊，他有扣住啊。是啊，只是那个头的那个部分两边在那。没有音乐，好奇怪哦。为什么我们也自己哼呢？我刚下来的时候就是自己哼。我也是自己哼那版呢。对呀、啊，可是觉得哦。你戴你音乐戴一边耳朵还两边耳朵？一边哦，不然我另外一边可能要听听什么状况。嗯，你看很大声吗？尖叫！你看很大声吗？没有啊，我没有看到很大声，但是就是至少会让你，因为我运动都有音乐啊，嗯，不管跑步啊，或者都有音乐，所以就觉得没有音乐，好痛苦啊。我们都自己哼，大家哼哼哼哼哼哼，自己重。我在这一头很大吗？很重。那一头也很大吗？嗯，很重。我在想说我穿这样会不会太厚，然后说是我上缆车，我觉得还好。你怎么叫你穿几件裤子？我才穿两件，因为这件也有厚度啊。嗯，你裤子带几件？这个雪裤带几件？雪裤两件啊，就上次一样，跟上次一样而已。紫色跟这个？紫色跟这个，而紫色那就很薄啊，它就只有防水、防雨、防滑，就防那个雪的部分，就只有外面那一层。嗯，就皮而已。对。它没有保暖层，所以里面要穿很多件。像我这个也没有保暖层，我看。这样摸不错，我的有保暖层，摸也就哦，好厚。好冷哦。因为我原本的那个雪镜都已经刮的有点刮。是哦。嗯。所以我就想说买一个，反正。然后你这之后就可以卖换镜片，那就好了。对啊。镜片可能很贵吧，应该跟那个差不多，就跟刚换完。那我觉得我不如就再买一个。跟你那天买那个什么保温瓶，那盖子要卖1000，那个罐子才1700。对呀、啊。切，那我不如在台湾买就好了。算了算了算了，还是继续买罐子就好了。对呀、啊，就是比较不没有，就是要洗啦而已啊。对，我有洗啊，而且我的保温杯就只有装水而已、啊。水的话就还好。对，然后我都觉得乱洗一下。对，膳魔师有。我之前也是在那个北海道买一个、然后可能被我摔到还怎样，可是我是放在包包里，然后反正就放地上这样，给的是卡，然后它就不保温了。怎么会？好，超烂的。怎么会？我也不知道，它就不保温了，我就觉得很生气。怎么会不保温了？它就是不保温了。所以我觉得膳魔师保温能力没那么强、啊。对啊，最强我觉得应该是象意。嗯，所以我想说，哎，所以你觉得买的是象意还是虎牌？两个都有。各一个啊，你不是一个是要给小朋友的，啊就古牌的考虑看看。其实我家里就是那个坏掉，我可能给他们，因为反正他们都喝冷的。那他要保温瓶干嘛？他就觉得说，哦，他要一个瓶子啊，水瓶啊，嗯，怎样怎样啊，嗯，那个嗯，随便，反正就会拖着阿妈去买东西啊。阿妈会买吗？阿妈就会被他掳到要买，他连手表什么都要帮他买。我说干嘛现在帮他买手表？他就要去大陆过年，再帮他妈的爸他爸帮他买小米就好了，小米才100块人民币。嗯。那你干嘛现在就是花你自己的钱在帮他买？嗯。他要去大陆过年啊？对啊，今年。哦，就寒假是不是？两年一次啊。两年一次啊。一年这边过年，一年那边。说一年他爸妈回来，一年他们过去。那他们谁带他们坐飞机？他爸会回来带哦，就知道，因为现在有便宜的机票，有那种大概台币1000块，2000块以内。怎么会那么便宜？就是飞到澳门还深圳，我忘了。转机啊，反正就是那种便宜那个廉价航空。嗯，那爸回来带2000块一趟啊。你哥跟嫂嫂在那边坐的算还不错吗？没有哎、欸。他最近失业，我哥真的吗？对啊，然后我是不知道他本来在做什么、啊，对的，工厂的那种管理的经理吧，我不知道。然后可是后来，反正他就是跟小老板吵架吧，对，然后就愤而离职哦，不会吧？不是，是被小老板 fire， 哦，是类似这样。嗯，然后他好像一开始不给他遣散费还是什么，然后我哥就告到他们政府那边去，然后可能会有。我不知道现在程序到哪里，反正就很烦啊！我就觉得你都50岁了，你还干那种事。然后听说现在他要找其他工厂工作，人家就封杀他。啊，对啊，我就觉得你在白痴，你为什么要跟老板吵？你不能要吵架可以、嗯，但是你要先想好你退路之后再吵吧。嗯，也不是，而且还会有得封杀哦。啊，他就是一样啊，他一定找台商啊，不然你去路上吗？路上你是被弄更惨，而且你的薪水不会。
不会好到哪里去啊。嗯。他那很小包嘞。哦，我小包现在他们好像在广西那边创业，开一个什么窗帘店。哼，所以他们没有在一起啊？你哥不在四川？我记错吗？在广州，广东啊。啊，广州，我怎么以为他在四川？不是在四川。他家啦。对，我以为有人家在四川。你有去过他家吗？有啊。不小心小心。扣子先把。对啊。你先穿啊，你先把扣子扣好。我会不会撞伤？撞到这边，然后脊椎震到，我现在这里有点痛。脚有扣好吗？那样子是扣好。你说他们不走，你也很难走。刚刚那里的，
还是好酸哦，第一天脚就酸了，怎么办？大腿侧面，陶梯是大腿上面，现在
这里比较多，这个学长比较多，他之前维持不是很多，超过。我是都在白马五龙吗？他们都跑去白马了。四七。一个雪场，我们没有去，因为都雪板的。哦，有。你之前去过？我去白马吗？还是白马？哦，没有。然后你也去过？没有，白马就只有跟你们去那一次。所以你的雪径怎么往下的？我就往下。因为我们还有篝火塔在那边。对。所以没有办法再往下。那这样好了，这样会啊，全部都进来，不然会弄得它都是雾气。没有开窗了，我们这边没窗。明天的话，到底要不要穿中层啊？我觉得。跟今天差不多。对。现在穿着是不会觉得太热了。现在穿哦，对，你有穿冬衬啊？我穿三件，你穿几件？穿件啊。你也穿三件。那你穿里面不是穿羊毛的、欸？不是。你穿那种运动服可以哦。就是想说今天来试试看。可以，可以吗？还是你觉得会冷？其实我刚刚觉得那个人，我不知道是因为他湿掉，还是我原本的一个凉感的药物。凉感，凉感药物啊，很好用哎、欸。所以我刚刚把药剂撕掉了，所以我现在试试看。但是我就一直觉得他屁股会开开的、啊。你戴凉层手套？对啊，因为我就觉得你们很厉害，可以这样。你摸看我的手，你拿掉了，乱用。我有这只。你这样子还好啊，不会。我的手到热。你整手拿掉。这很烦啊，因为我就是穿进去再拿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哎，你点过来。热的啊，很热。可是我的如果没有穿这个的话，我就很冷。你手脚冰冷？不是手脚冰冷，是我的手只要一冷，脚手跟脚一冷，全身很冷，快要冷死了。对，还好我手很热，快热死了。我脚好紧，就觉得血管都不能血液畅通。可是我右脚好像太酸。见回来啊！嗯，就是要见回来啊！对啊，就这样。这样，之前不是都是一个转的圈圈的那个，那它就已经就没有了。有一双是那个的，但是就是比较旧，还是旧那一双。但是线缝没有那么好用。可是其实它只要有紧的装置就可以了。对。但这个就是你要自己调很久。那个就是你转转转转，它就好了。之前也很想买那种雪靴、就是這個。对啊，你不觉得一直租穿人家的雪靴也是一个钱吧？对啊，也是一个钱啊。但是它有散，就是你觉得租雪板跟 snowboard， 就是如果只租一部分，并没有省多少。是啊。对啊，例如说我们那时候我们也是觉得，我们一开始也是只买了鞋子嘛。对啊，只是图合适，因为就觉得租来的很臭。对，真的很臭、欸、我们心里觉得超臭的。是啊。穿完袜子好臭，好臭。袜子都吸了别人的汗的精华。嗯，对，这么夸张。嗯，所以我们就说，那我们回去买鞋子。啊，因为你们脚都是大的，比较说多男生吗？因为像我这种 size 的，不可能有男生。很多女生讲哦，那天昨天那个按摩椅那区有个臭的，去到那区觉得靠，这里什么味道、啊？真的超臭的，我想是不知道是谁。对啊，我想问这区怎么后哦，妈呀，靠到后面去，我都把鞋子脱了，好臭。但是就他们不会哈斯卡西吗？哈斯卡西是什么？就是很不好意思。我怎么知道？反正每个人都说那是不知道是谁的、啊。
面，好长好大的面哦。哦，真的，那好像是。旁边的那个，然后你看那边中间一堆小树插在中间，那个是雪场吗？那是雪场，一堆小树，这就是那个什么、什么之森的那个雪场。你后面的，然后中间应该有一个可以横过去的。理论上你就是坐一直在 family 上去滑，然后中间横着插过去。所以我可以滑一段下来，然后再坐一次上去，然后再滑这边，我再滑过去，对不对？理论上。你说哪边？就这边了。这边、嗯啊，可以啊，但是你要算好时间。现在两点半啊，刚去坐刚多了两点半。不然你就先好，因为就比较慢。嗯，你可以，你理论上快的话，可以滑这里滑两趟。你就可以好不好？我怎样慢？你稍微慢一点啊。那我们要怎么样滑下来到这里？就从天哪？你要回这一台缆车吗？你看一看就知道了，就是从这边第二个，反正下来有分岔点的地方，你就看第二个。就是这边啊，左。不，你不要管左右，你不要管左右。分岔的地方你就看往第二贡多拉，贡多拉知道这个，不要去第一就好了。第一是在黑线的，其实也可以，哎呦好高，其实也可以坐到第一，然后再发，不行，但为什么不行？你怕他回不去？不是，真没有港东路可以上去，不然他没有半路的。这边来，这第一的话比较适合是要去奥智赫那一个，另外一个雪场。反正这一段没滑过，就滑快了，就先下来，然后再。我们刚刚就是滑快到了没？好啊，对，没看到。刚刚山顶看得到对面，现在山顶看得到对面。好。对啊。
Sorry. 还是要滑这边，他跑到那边去了。对啊，这里还是滑这边。右边。蛮漂亮的、欸。啊？啊？超美的。对啊，这里拍照好像很漂亮哎、欸。你就在这里，你往前就好了。我在这里。莫妹妹，你过来过来，拍照。边吗？两边都有啊，要那条路加太阳，好，大概到这里。暂时用我烂烂的手机还可以。你说 Nokia 还是 iPhone 啊 ？Nokia 应该还可以。嗯，我只能这样。你要站哦，你不要滑下去哦。三二一，再当三二一，再当三二一，再当。好，你要不要？你说往那边。你下去一点，我帮你拍。没有没有，我换一个背景，完全只有我帮你拍啊。我，快点，你到我下面。我到你下面。你不要，你们就围原位置就好了。嗯？你又挡到我的脸。你往下滑一点。我吗？继续往下。你们两个稍微同一平面。好，可以了。他太下面了，我要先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刚好刚好，因为你的背景是只有四。好，可以了。好，那你下去，我帮你拍，我手机准备好了。是啊。快点。那。你要往哪里？也只能往下滑了。我就是说，这里的树是不是跟其他地方都不一样？不一样，真的不一样。对，所以我那时候看到就觉得这里风景好，一定要。而且有太阳哎，看一下。你下去，我跟着他下去下去。先让揪环景，他正在滑。好，耶！我看有没有？你好了吗？
好了，有你们两个，我要帮你拍哦。没有啊，我帮你拍过去，那边。好，一二三，一二三。你不要传导他，你要好，一二一，哎，一二三，你们两个这样，我不知道。好，好好笑、哦。你要把人家传导。棒棒擦，这种看是谁会打？好好笑。还有，走吗？好。之前雪少的时候，上面还不会积雪，就觉得天哪，那我们。不用你跪着啊！你给我跪着！而且啊，早上滑的话，早上滑的话，太阳又在另外一个方向。要这样。好，好，你们可以再往后退一点。好好。可以了。啊，我站起来了。停停。你要不要？好啊，等一下我。能见度好，在花这里才不错。而且竟然直接可以看到别的雪场的雪场图啊！你要雪场图就是这个图啊。哦。雪场图。是，可是它上面有烟啊，有雾啊。是在 Family 啊。好了，会。那中间过桥啊。下去，下去。好，我来了。不会冷呢、欸，手放辣椒也不会冷。好，一二三，来大一点吗？啊，不用不用，可以等会等会哦。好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好，啊，你下去。他还是躺在那边。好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看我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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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两倍拍了，好，我的什么？两倍啊，我的。我觉得我想要站在树旁边直接拍，你到树旁边，你到我到我过来，然后你在我前面啊，就是。对。好，你在这，你在这。然后你要想办法停住哦，停住啊！
我看人像，人像好像有点树太大棵，一二三，缩小一点，一二三，这里也蛮那个的，啊，直直的，短短的就只有那个。可以帮我录一点点吗？录，你要录啊？对啊，我就这样滑一点点。好，好，好，再滑。怎么滑了一下而已？对，就怎么一下而已啊！走了。啊、哦？那我也要拍这里，我要背景是这个树。对啊，你可以帮我拍吗？你横着过去啊。横着过去，好。不是，你直直横，你直直往那边就对了。好、哦。没有我的手机应该，没有你的手机应该没关系的。没关系。没有啊，不是这个吗？没关系啊，这边也有啊。可以吗？可以拍到背景色素吗？当然就是啊。哎，你要不要？我怎么觉得我比较想要那个啊，扁扁啊？来来来来，嗯嗯，好了，先这样。啊，我在穿手套，很丑哎，我没准备好。太直的，好像比较好。好，你要不要我帮你拍？不用了，我们这里机会多的是，我们每天热身可能都要来一下这个。而且之后也会有出太阳更大的天，那拍起来更漂亮。真会，好，拍好了。你好了。好热。这么大，这么大，一路滑过去了。
哦、喔。我们不行啊、喔。我们明天可以吃哦哦好啊，你说我们会上不了缆车哦，好啊，我觉得我现在这次啊，就是真的比较不会怕往下。我知道啊，我在休息啊。
好酸哦。
你摔下去之后 的翻身动作，我不知道你摔的时候是什么样。我是这样放，倒了，倒了，然后就卡到雪还是什么？卡到什么？雪。哦，是哦。对啊，我有压到摔死，然后用尽全力刹车，然后就全脚就全力刹车就更摔啊，不摔。可是你那个其实那个雪看起来虽然乱，但是其实很粉很安全，比上次没死的那种乱雪安全。你不觉得几乎都没声音吗？嗯，对啊，我觉得你怎么滑就几乎没声音，而且它一直补一点点的雪，有，所以那没有真的跳起来。屁呀！白马的跳起来，八方的才会跳起来，好不好？有跳，这里还好，这边只有一段，就是最下面这一段。就一点点而已，有跳，就有一个点比这在上面。完蛋，我觉得你膝盖那一次好酸。啊、这一波跑完就收工了。这么早，不然就要到缆车 over 吗？到缆车结束吗？到哪个缆车？哪个缆车都好、啊，最后一个缆车都是，最晚就到四点，其实都差不多。看一下这个下就是这个三点，这个是三点半。我们滑下来现在已经三点二十了，所以现在这个已经现在三点二十哦，三点十五。你说我们下来来不及了，这个已经没办法走，除非全力滑下来。所以我就到一，刚刚还有照相还是什么的。没关系啊，万一上不去怎么办？还有短的。上不去有短程的，可以到回到西边没问题的。好，我知道我要怎么过去。字不记也有免费接驳车，从南到西一站。哦，对啊，然后顺便偷看南里面有什么可以吃。嗯、对、啊，这边，这两边。不过也幸好这雨没有这么大，你只要两次就可以放松了。对啊，滑过第二次你就会放松了，接下来你就可以开始。你的路比较熟吗？很熟了啊，现在。第一次你不认得路。你这个陈学长还需要地图吗？不用的啊。可是你的另外一边没有滑到啊。另外一边，我们什么时候会去？好，明天有两个方向的逛法。第一个方向就是我们往一枝岸那边逛。嗯。啊，第二个逛法是去逛奥智鹤。奥智鹤有个让人有点堵烂的地方，就是你要坐第一拱多拉坐到山顶，然后横着好像是要走的。奥智鹤最里面的。对对，它山顶是接起来的，但是要稍微走后退一退。有岩越多吗？有人走很多，你不觉得吗？一点点，爷爷一直在走，我无法衡量那要走多远。爷爷好累啊！那还是逛一枝濑，往一枝濑那边逛，一枝濑一路逛过去，东莞山、西莞山、丸池、莲池，最远到那。好啊，看我们有能力逛到哪就逛到哪，而且中午饭可能午餐可能可以在东莞山、西莞山吃，那里我已经有超好餐厅了。那一枝濑午餐也有地方可以吃，好完整哦！我都不用吵。真的，好好。然后，这边拉一下。后这边。我故意要拉远的，因为太热。不是，因为你刚有点像弄到你的，害你会产生皱纹。本来就有，用不着它压。我觉得眼睛看起来比较黑吧，因为没有涂。有一点。前几天都有涂 BB 霜。你今天完全，你现在出门还是完全不用涂哦，这么厉害？涂防乳液而已，太厉害了。不是不用，是没在用。是太干了。可是你有涂乳液也还好，可是我另外一个朋友就不保养就不行了，就整个都是皱纹啊，太夸张。我皱纹还好吗？你根本没有什么、啊。我笑起来的时候都是、啊。我笑起来也都是，可是你小时候笑起来就是啊。我哪有？小时候。看看鼻子皱纹呢，可是我们算是相对来讲比较少的，少皱纹。你说有生小孩的好像很累，是不是？我觉得不是，是他根本没保养。有些生小孩也很厉害啊，嗯，就是保养得意的都很 OK。现在还是能见度很高吗？还可以啊，有回头啊，还可以了、啊。嗯，有回头，就有点雾雾的。反正到山顶滑下来也会一路看着他，还蛮漂亮的、哦。这是观光路线啦，第一次滑觉得啊。第二次有风景，哎、欸，不错、啊，真的跟影片。第一次太雾了，是不是？
第一次什么都没看到啊，而且比较稍微紧张一点。影片就是说你去看那种他官方介绍影片什么的，那真的就很漂亮，就要特晴天蓝天白云。我们五日券当中应该会有几天是蓝天的，然后你最好是趁我们就是趁早上就要拍这样滑滑滑，嗯，对吧？应该是礼拜一开始，嗯，哪天要去横手山？我们食物可以先明天是探路之旅，后天就去横手山，上面有面包店哦。殷景祥去过，我不是讲好。哦，你跟我讲那个人名我都不记得。看这样子，他有没有把雾散掉？好一点，水汽好多。这次的这套现在虽然我们洗过，应该还算可以。
反的，要把脚这样踢起来，我觉得还蛮难的。弄一点，然后踢。爬雪，爬雪真的就是这样爬。烧鹅山啊，十一九。烧鹅怎么念还是没看到？对啊，我刚就是我才会问你啊。等一下再问，回去再查吧。好了吗？我前面一堆人。
一七 no say cos。拜拜。还有太阳哎、欸，你要不要照相？哎呦，哎呦，好、哦。那你也拍啊，我也拍、啊，我去比较画质。好、哦，还有太阳哎、欸，好像更清楚嘞、欸，刚刚没那么清楚。就是中间那堆小树木。两倍不好看，你就拍全部就好了，一倍超多。对啊，而且上面怎么好像没什么人啊？还是那小点都是人？小点都是人啊。嗯。只是怎么小点那么多啊？对啊，很多呢。很长哎、欸，它滑下来我觉得很累。不会，我觉得会不会它很弯、很松、很舒服？搞不好我们可以在那里考试。嗯。继续滑了。好。有没有越来越轻松啊？有。是中间，你是说要不要就回西馆啊、喔？休息了今天，还有半小时，不过我觉得也可以休息了，不要耗太多力。那就滑去西馆，在西馆那边再滑一次。好啊，那就去西馆。好。抱小孩哎、欸！累的话就小心。越累
好啊。还是你还想滑、啊？很棒。太阳哦，相机会坏掉？还可以。你拍，我拍相机坏掉。车子停车场车子亮晶晶。嗯。好。好热，又热了。高东华湾，高东。哦。回去我们的西馆。好。下面就是了吧。对啊，是啊。阿弟嘛呢？
是哎、欸，我去把它拿来刷一刷，这样比较不会滴水。好、哦，反正我的话，我就直接丢进锅里了。刷一刷啦，不然湿湿的。第二天还不错。哦，还是会酸呢、欸。啊？我还是太紧张了。所以我说这样也差不多了。好、哦。这么多车。小心走、哦，我觉得这里好像很冰。我走这边好了。茄子那也刮一刮，茄子。我等会再等着。嗯？还要用力刮。粘很紧。我今天弄不掉，干一点的里面那个，放太热。我觉得还是很多。我的板子刮痕很多哎、欸，我的板子，怎样？刮痕很多。你说正面还是背面？正面啊。下面还是上面？上面呢、啊？下面。没有。我好像也有一些。算了，我这。鞋子，拿去，不用去那边。什么停？按一下就好了吗？